请问这里有没有卖这个？这个多少钱啊？哈，能不能便宜一点啊？有没有保护啊？可以用这个付钱吗？这些问题用英语怎么说呢？跟我一起学英语，一道英语。Hello， 大家好，欢迎收看 G Things 地道英语。今天我要教各位朋友们如何在印尼购买东西。不过首先呢，如果你们还没有订阅的话，可以先点一下，也不要忘记开启小铃铛哦，这样子你们以后才不会错过 G-Things 地道印尼的下一集影片哦。好了吗？那我们直接开始吧。请问这里有没有卖这个？如果你知道你要买什么东西，然后你不想花很多时间在店里找那个东西，你就可以说 Permisi, mau tanya, di sini ada jual barang ini enggak? 然后你就给店员看你要买什么东西。 Permisi 是不好意思， mau tanya 是要问，所以 Permisi, mau tanya 就相当于中文的请问的意思。然后 di sini ada jual ini enggak? 翻成中文的话就是这里有卖这个不，就是这里有卖这个吗的意思。或者你也可以直接说产品的名字，比如说 Permisi, mau tanya, di sini ada jual martabak nggak? 这个多少钱？你可以说 Ini harganya berapa ya? 这个的价钱多少啊？要再缩短的话，你可以说 Ini berapa ya?这个多少啊？那如果你想说那个多少钱呢、啊？你就把一厘改成一度就好了。能不能便宜一点啊？如果你想杀价，你就可以说 boleh kasih diskon enggak？ 可以给折扣吗？或者你也可以用我们印尼人超喜欢用的问法，就是 harga pasnya berapa ya？定价多少啊？这里的 harga pas 定价是指已经不能降低的价格了。因为印尼人超喜欢要折扣，所以店家告诉你价格的时候，通常他们已经考虑好杀价的范围了。所以如果你问他 harga pasnya berapa ya， 他就会告诉你最低的价钱，不能再给折扣了。有没有保固啊？如果你要买的东西是电子产品，那你应该想知道它有没有保护期限。你可以说 ada garansi enggak， 有保护不，就是有保护吗的意思。如果有保护，店员会直接告诉你保护期限是多久。比如说 ada satu tahun， 有一年，或者 ada enam bulan， 有六个月等等。可以用这个付钱吗？如果你想刷卡或者用手机付款方式，你就可以说 bisa bayar pakai ini enggak？ 可以付钱用这个不？然后你就给店员看你要用的付款方式。你也可以直接说付款方式的名称，比如说 bisa bayar pakai ovo enggak？ 可以付钱用 ovo 不？好了，大家，今天的课程到此结束。希望这部影片对各位朋友们有帮助。如果有什么疑问或想有补充的，请在下方留言哦。Yes, I like. Peace out.